在上集去完吞武里市场之后，紧接我们就继续坐返架包车去我们下一站的丹暖沙朵水上市场啦。咁由吞武里市场出发去到水上市场大概都是需要个半钟的车程。咁由于这个水上市场的位置是比较偏离曼谷市中心，所以在坐车的时候沿路的风景就会由头先的城市景慢慢变成一个类似乡郊的地区。虽然沿路都行紧高速公路，但见到的大部分都是农田同一啲唔高的建筑物。个半钟之后就嚟到呢个丹暖沙朵水上市场啦。咁因为我哋系自己嚟嘅关系，所以而家你见到落车嘅地点系会同 local tour 喺市集嘅中心落车系会有啲唔同。而呢度就系买飞入场，同一阵坐船仔出发嘅地方嚟噶啦。由于当日是平日的关系，又或者是过了整个水上市场最旺的时段，所以来到相对上就真的比较静。而在条河里面来往的船亦都没有好像我们看旅游节目那种居水马龙的情况，但这种类似包场不用塞船的环境反而我觉得就真的舒服很多了。其实船夫有叫过我哋上岸买纪念品嘅，但今朝我哋食咗几只大头虾，又点会饱呢？所以我哋就上岸做一件更加紧要嘅事，开一开餐先。但系呢，腰满面同上次我哋去安多哥市场食嗰碗河粉比较，味道就真系差好远啦。因为就咁睇到汤嘅色水，已经知道味道唔单止好浓，食落亦都相当之咸，而啲面亦都煮得比较腍，感觉就好似放咗喺度发咗好耐嗰种。所以呢碗面可以算是今次在泰国吃得最差的一碗面嚟噶啦。医咗肚之后，我哋就继续出发啦。咁头先买飞嘅时候，其实仲可以同时买埋每人七八匹嘅骑大象入场券，但我就绝对唔赞成骑象嘅，所以我哋就博大雾话一个人要骑象。买了一张飞和大小姐去喂大象啦。行完水上市场之后，第三日的行程就完咗啦。其实今次我是想慢慢拍片才会去得两个地方那么少的。而回程的时候大家就要留意返出到曼谷市中心是会非常塞车的。如果不想因为超时而要给每个钟300匹的附加费的话呢，回程的时间就要揸紧返啲啦。如果整个行程只是挂住拍片的话，下次就真的没人肯同你去旅行的了。所以来到第四日，我们就同大小姐去了 Icon 试验的室内游乐场轻松翻一日。而去 Icon 试验其中一个方法是可以坐船。而今次我们就先坐 BTS 去到 S7 站。跟住就在这个站度转高拉，因为我想试一下无人驾驶嘛。本先我就想等下一班车坐车头的。但可能呢条线暂时嘅人流就唔算太多啦，等一班车起码都要成10分钟，咁就唯有放弃啦。而依家无人驾驶基本上同坐澳门嘅轻轨嘅感觉系差唔多，但行车嘅速度感觉上就真系慢好多啦。但好处系可以慢慢睇下沿路嘅风景啊嘛。上到六楼之后，就嚟到哈巴岭室内游乐场啦。其实成个园区系分咗三个部分，但如果你纯睇中间嘅表嘅话，可能你会觉得个收费就唔算太贵啦。但睇真啲，呢个价钱其实只系俾你玩两个半钟，仲要系短区短区咁收费。但上面嘅全日玩套餐，其实个价钱仲平过短钟计。咁聪明嘅你应该知点拣啦。最后我哋就拣咗左边，
可以玩两个园区的套餐，即是最基本的游乐场和弹床区。如果你想玩积木区的话，就要选中间这个套餐了。整个园区最好玩和大人都啱玩的，我就首选这两款了。有一样呢就真的要玩，我刚才见到的僆仔玩到很刺激，我一定要玩，话晒都俾咗入场费啊嘛。佢咧就系攞住呢一个水泡，跟住咧就滑墙咁落嚟。咁咧我都好耐冇玩过呢啲啊，几廿岁，今次真系要试一试，好紧张。嗱，你睇侧边嗰啲僆仔。哇，都好重啊呢、這个！好啦，睇下侧边啲僆仔就咁上落去，哇，都几快！我又玩，你先啦，你先啦，我唔急嘅，因为我仲惊我嚟啊！海洋公园嗰啲，我都唔够胆玩我。我睇落又睇落好似唔系好快啫。应该劲嘅，好嚟，哇！好紧张，哎呀！等等，睇下先，好嚟。哇！我怕撞爛部機咋，哎，好玩，再嚟。這個斜滑梯都好變態，好斜。試一下啦，不過，哇！真係好似好斜咁啊！哇！睇下，哇！哇！好斜下喎。放唔放气？唔放就上落去。啊！癫！整体嚟讲，如果你带小朋友嚟泰国玩，这个室内游乐场绝对是必嚟嘅。但大家就要留意翻，目测有部分嘅细路。包括大小姐因为玩完垂滑梯之后擦损了手脚，所以在玩的时候大人就要留意返啦。对上一次来 Chinatown 已经是疫情之前，当时龙莲寺站都还未开的。现在在龙莲寺站的一号出口经这条小路直行，话这么快就去到 Chinatown 了。Chinatown 有咁多好嘢食，当然就唔可以一次过食晒啦。我至爱嘅 TNK 差唔多到九点都依然咁旺场，但其实呢度人客嘅流转都算几快下嘅，大约等咗十分钟已经有位噶啦。而嚟 TNK 最主要嘅原因系我觉得呢度嘅丝堪特别好食，其他好似每次我嚟泰国都必会食嘅炒菜苗，同 Lancy 姐姐至爱嘅生虾、烤大头虾同埋冬阴功，当然就一定走唔甩啦。而这碟外形好有潮州风味的螃蟹肉球，味道就真的有几分似潮州蟹枣的味道，但正宗的潮州蟹枣有晒芹菜和马蹄，就梗是好吃很多啦。而刚才我讲的丝堪，其实我就喜欢它这里会煮到它半生熟，可以连血一起吃。而吃丝堪是要吃它的鲜味，所以铺头给你那些泰式辣酱，我就认为不点好过点啦。而整晚我们 order 了八样餸，埋单都只是1500元。以港币唔使350元就食到咁多嘢，性价比比起 Lana 嗰边嘅海鲜餐就真系抵好多啦。嚟紧嘅最后一集，
我哋就会去今次行程嘅重头戏北壁嘅动物园，之后仲会同大家去下附近嘅 cafe。咁喺翻香港之前，仲会同大家翻去曼谷睇下泰国嘅泼水节。咁我哋下集再见啦。即系咧，我哋唔系话行完之后咧，咁咧跟住佢可以即刻翻去嘅，佢都系要喺度坐下休息下咁样嘅。好啦，喐啦！哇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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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得唔得啊？